係冇任何理由。你同其他女仔唔一樣嘅就係你從來都唔問我中意你啲乜，反而我成日都問你，你究竟中意我啲乜嘅？人在廣東已經漂泊10年，有時也懷念當初一起經歷過，讓這天空將你我相認，懷念你。走了雲的天空還任性，是多的相信相遇，是人的相遇，就算最後等於所有也無所畏懼。有個女仔令我思想變得大個多，